朱立爱河旁四十年高雄地标之一五星级国宾饭店即将进行改建。国宾饭店表示，虽然生意还算稳定，平日住房率也都有七成，但面临国际连锁饭店夹杀，同时考虑到符合围牢改建容积奖励条件，国宾将重新打造饭店加饭店式豪宅的复合大楼，预计2024年推出建案。觉得很可惜吧？是蛮可惜的，曾经的地标。也是一个老牌的五星级饭店，再来回味一下吗？还是说有考虑就要暂时关门了，民众还很不舍。但国宾饭店强调会保留有口碑的餐厅，像是米其林一星的 A-Cut 牛排馆、穿越合并的正宗高级中餐厅，也会重新定位 VIP 顶级套房服务，至于改建细项也已经拍板。高雄国宾改建案将由大陆建设携手国宾大饭店与后生公司共同开发，将共同持有销售模式，实际规划新建和销售是由大陆建设负责，至于土地分配，后生公司买下三成土地，大陆建设则是两成，国宾出售一半土地，约可拿到23.98亿元。而专家也估计，光是土地和新建成本就高达150亿元，又加上是水岸第一排，豪宅价格有机会站上每平70万元，创当地新高价。今年的万豪跟下个礼拜天的洲际酒店要开哦，这个都是国际知名的品牌。明年的日航酒店也在高雄开幕，国际级的观光饭店其实是不断的在高雄这边是在增加的。那就我们最近还有听到一些讯息，其实还有其他的国际品牌也都有到南部来看地点。除了晶圆代工龙头台积电宣布进驻高雄亚洲新湾区内，也还有展馆、轻轨等重大建设，现在加上各式酒店翻新设点，高雄正步步转型为国际型城市。华视新闻林维凯、吴明业、白云飞高雄报道。从铜板市民经济到国际贸易布局，看见新东协节目感谢您长期的支持。现在我们全新改版，延长为一个小时。华语新闻台看见新东协，带您更深入探讨东协商情与政经发展。